最近啊，已经进入流感的高发期了啊，加上这个春运开始了，人员流动性变大了，越来越多的人感染了甲流，出现发热、咳嗽啊，自己也就算了，那家里有个老人、小孩的，更担心传染给他们。今天我就教大家如何正确应对。第一个就是奥司他韦，这个大家都知道，如果你不小心感染流感，48小时之内尽快用药啊，它可以缓解症状、缩短病程、降低并发症和重症的发生。第二个呢，就是虫草川贝膏来止咳补肺啊。有些人流感都好了，但是这个咳嗽啊老是不好，白天咳晚上咳，有时候咳的都睡不着觉，感觉把肺都要咳出来了。这种就很可能是因为外邪入里化热，导致了阴虚痰热，从而表现为久咳不愈。这个时候就可以用虫草川贝膏，它里面的发酵虫草菌粉啊，可以镇咳平喘，还搭配了清热化痰的川贝母、枇杷叶、蜂蜜啊，就可以清肺止咳。那流感之后呢，反复咳嗽不停的，属于阴虚久咳和痰热咳嗽的，就可以用它。但是要注意啊，糖尿病人是不能用的。怎么样？这两个你记住了吗？转发出去，让更多人知道。